这有好多呢。我几点下班？我还不确定。标配加糖和理解，对，就像真的一样。这款鸡蛋还是昨天那款，没拿那个。没拿？哦，昨天我要这款，你没去拿。对，到4点，直播到4点，我们一直播。怎么喊别人家老婆啥意思？这女的有点白，这个颜色有点白，我买的那个还没到呢，好几个快递都没到呢。